好，我们第七讲这个綺語，在四种语言中，綺語不像其他三种，人们会认为说话是与生俱来的能力，谈天说地、评古论今是每个人的自由权利，他人无权干涉，怎么会列为四种恶业之一呢？但一直要遭受今生和后世的恶报呢？之所以会有这种疑惑，是因为我们缺乏深入观察的原因。首先，业感缘起的因果律是建立在每个友情的相续中。啊，这句话很重要哈，而不为外境离心独立的某种力量所控制。业由心造，果由心感，即是此理。由前已知，安乐与痛苦的来源是善业与恶业，而业之善恶，仍然是由心来决定。凡以贪嗔痴三毒烦恼发动的一切业，均是恶业，唯有招致不悦意的痛苦。綺語的发生，在不做观察时，认为是随随便便脱口而说，其实呢，并非事出无因。我们最热衷于谈论、最感兴趣的话题，正是内心执着很深的东西，就是綺語啊，聊天嘛，闲谈啊。但是这谈的东西，其实是我们最感兴趣的、最热衷的话题啊，正是内心执着最很深的东西。不然为什么一谈到它就神采飞扬、兴致勃勃，或者怒不可遏、义愤填膺等等啊？以此呢，可知我们的语言时时都夹杂着贪嗔痴的烦恼。举例来说啊，一个女人在津津乐道最近上市的时尚服装啊，言语中充满了羡慕渴求的心情，这就是贪心的外在流露。一位暴发户谈起经商之道时，会很精彩地讲述击败对手的阴谋策略，这是以害心而发的，以此类推。我们可以观察到，大多数綺語都是以贪嗔痴而产生，无益自他，唯增放逸，增长罪业，所以綺語業将会堕入恶道中。其次，因为语言的影响，易使听众受到感染。如果听众没有正知正念来摄持身心，就会被綺語所转，生起贪嗔，断己善根，或者流于散漫，杂念纷飞，如此自他相续中生起多少贪心嗔心，说者的罪业就有多重。进一步看，一旦语言被写成文字，流通于十方后世，则其传播时空大大拓广，那造业的影响深远久远，自然感果受报之量也随此倍增。特别是写书啊，写书的人呢，如果写的这些东西哈，其实到时候流传的甚广的话，也都是会造业的啊。那古人呢，写书啊，他都知道怎么写，他写书的目的呢，是为了教化人性因果，他讲一个故事，最后呢，让人家反省啊，把因果啊暗藏在里面啊，让人家听了以后呢，相信因果，那么这就有功德。但是有现在的人不是这样，现在的人呢就是拍戏啊，就是没有功德，只是造业啊。里面你看，我们看电影，现在的电影里面充满了贪嗔痴依慢啊，就是教我们怎么造业的。那么这样的电影拍出来呢，到时候果报就是这样的，就相当于綺語了。因为现在拍的电影都是我们关心的，可能跟我们现在的社会有相关的一些事情，那么里面呢，都是贪嗔痴一脉的事情，也没有把因果讲进去，是吧？没有劝人为善，只是讲一个悲剧啊，或者喜剧啊，让人逗人家开心，就是啊，逗乐的啊，以此来卖钱的，其实还是为了贪，自己为了赚钱啊。那么呢，怎么样的让人家逗乐呢，就怎么样的说啊，但是说的很多都是造的些很恶口的业，有些话呢都是讽刺人啊，或者是诽谤人啊，
都是这样的业。宋朝黄山谷，就是黄庭坚，号作燕师，一次拜接圆通秀禅师。秀禅师呵斥他说：“大丈夫翰墨之妙，甘愿死于此乎？”时秀禅师正训诫李白时画马，山谷笑道：“莫非又置我于马腹中？”禅师说：“白石念想在马，堕落不过一生。公以谚语挑动天下人的淫心，其此堕于马腹中，正恐堕于泥犁中耳。故肃然愧谢，从此绝笔。”啊，你看，那过去的人还是有惭愧心的啊。那师傅一讲，立马就改了。现在的你要讲他，他就笑一笑，哎，然后就不搭理你了，不以为然。现在呢就很傲慢，你要讲他，他都不以为然，还是我行我素，到时候果报现前，来不及了那个时候。这个李白石画马呢，就是心思入微，昼思夜想，念之在之，但并不损害他人。心做事，心事，充其量不过自己念马，自己做马而已。而以山谷之文才，倘若燕词流通百年，传遍天下，读者何止千万？这样有多少人会因此厌食熏法隐身凝心去入邪道，细算这笔因果业障造业有多重，大受报当如何，心里应当明白啊。这个就是啊，果报，一个人呢果报都会返回来的啊。所以大家写书的人也是要特别小心的。在官场啊，由绮语篡袭力所导致的等流果报，人之所以不同于禽兽，其中啊一帖是人呢、啊、有辨别取舍的理智，能断恶向善，进化升华自己。我们的语言都是自内心流露的，如果能恒时保持正知正念，出于常观己自心，明白何者应当说，何者不应说，何时可说，何时不可说，说何语言自利利他，说何语言损人损己。这样在取舍智慧的关照下，由衷而发，自然成为正语，能发挥语言利自他的正面功能。一旦语言失去正念的摄持，信口开河，纵情而说，不经观察，信口雌黄的散漫其语，就会如决堤之水，夹杂着贪嗔痴的泥沙，一发不可收拾。经常这样串习，我们就容易习惯处于语言的迷乱状态之中，内心迷失而不自知。如是串习造成的同行等流果，是生生世世都中啊，都爱说绮语。我们的周围有许多这样的人，也许我们自己就是，因为多生习气如油入面，深不可拔。油到了面里面，是吧？你再把它弄出来，能弄得出来吗？今生生来就啰里啰啰嗦嗦，语啊，闲言碎语不断，啊，让人听来心生厌烦。啊，你们女人就要注意，是吧？你们女人就最喜欢习语，啊，闲聊，啊，说话就没完没了，一说说几个啊，说话一说说半个小时，说一个小时，说不到一句重点。这个是女人的这个一个特点，因为女人没什么事干，她就闲聊，啊，在家里，所以说女人的这个嘴巴都很碎。啊，所以说你们呢，寝室里呢最好都要止语啊，不是必不可说的话就是不要说。
綺語都是从无名痴心中所发生的，因星光既暗昧，自然出言徒语，多数无意，不能清晰了然。这样长期言说綺語会使我们的语言表达能力十分低下，说话言繁语杂，甚至下降到疯子般的语无伦次的地步。它的感受等流果是在大众中发言气势薄弱语言没有威力，口才拙劣，虽说实语别人也不信受。有些人呢，叫他到这个大众中一说话就说不清楚了，声音又小，就是说不到重点，东拉西扯，没有威力。